胯在我们太极拳当中的重要作用是可以说是独一无二的。首先，不懂胯，外三合的肩与胯合就做不对，身体也不中正，就练不好太极拳。第二，气机离不开胯，胯身体旋转的力量来源，最大力量的部位。第三，养生同样也离不开胯，重要器官在盆腔内，下丹田所在地，身体灵活也主要由胯决定。练拳不练步等于没练，练步不练胯等于白练。宁传10手拳，不传1手胯，教拳不教胯，教胯师傅怕这些俗语都是在强调胯的重要性。胯是人体下肢3大关节之一，是下肢3节之根。胯关节是腰与腿连接的重要枢纽，胯的积极作用很大。拳论日，有不得机不得势处，身变散乱，其病必于腰腿求之。腰与腿的灵活性关键在于练好胯关节，因此有经验的拳师讲得机是赢球腰胯。胯的作用表现在它可以调节上下肢协调，是行气主要关卡，是产生爆发力的源泉，是体重的承担者，是积极进攻的武器。太极拳论中讲一动无有不动，关键在于尾闾要动，胯要动。胯动是盆骨内部之间的相对运动，不是整个身体乱晃，不是扭腰，腰椎不适合扭转，最好不做扭转发力，避免受伤。扭腰则胯不动，则肩胯难合，肩胯不合，更何论手足合。传统拳里句话叫腰马合一，讲的是腰胯合一，一起转动，腰避免单独扭转，旋转必带胯。怎样习练松胯？我们学练太极拳，双胯必须松开，当不成圆。松胯哪怕松开一点点都行，不松胯或未松胯时，不能使内气内劲产生。有个比较快而且直观的松胯沉胯的方法，容易上手和掌握，拳友们可以试试。第一，双脚平行站比较大的马步，身体中正，也就是外三合的肩与胯合。第二，身体开始放松，慢慢的身体的下沉，而且重量都在脚板上，这时候胯附近的肌肉和韧带也放松，身体的重量往下压的作用，胯就会松开。在膝盖不动的情况下，完成松胯身体下沉的动作。胯不开，当为人字加当，既不能承受体重的重压，又不能使身体重心下降，上下肢必然变为呆滞，特别是对腰轴的旋转影响很大，影响爆发力的产生。要使腰胯旋转一致，必须做到塌腰，脊柱骨节相对松沉，肋骨下的腹肌要放松，这样使体重落到胯骨之上。进行运动时，只需注意胯的旋转，就能带动腰部的旋转，下肢的外撇里扣也全凭胯关节的松活圆转，上下肢的灵活性全靠胯的领带。拳式中腰胯的平行旋转甚多，发力就是在胯的旋转速度加快时产生，引胯来力也只需松转而避之，只要多习练，胯的松沉就可以顺利流畅地完成。松胯的标准：双胯能下沉，当开圆，双腿屈膝，上身自重能通过胯膝往脚上负重，胯部相对不负重。双胯随身体重心移动，胯部也能适当负重，转换灵活，下盘稳固。松胯的感觉，人的自重已扎在膝部以下小腿及脚根部，在膝部不前倾的前提下，胯部能上下起伏。人上身的自重往下松沉时，胯部有一种释放能量的感觉，从上往下释放。当你收缩会阴部时，胯部有一种吸的感觉。太极拳是门内家拳，有看得见的形体动作，亦有不易观察的内功运行。腰胯在太极拳中起着提纲挈领的作用，如何具体运作，用文字词句来描述表达，很难完全准确，故有只可意会，不可言传之说。所以说，练拳者在聆听了名师的指教讲解后，还得在名师的同意下，用手抚摸一下名师示范动作松胯时骨、肉、皮的变化，这样学法心中有数，比较明白。希望这期的视频对太极拳友有所帮助，掌握外三合和松胯开胯的技巧。今天分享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您觉得我的分享的视频内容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就请您点个赞吧。你的每个留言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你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更多的知识与你分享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